自行车为什么可以稳定不倒？那这个古老的问题现在其实已经有了一个比较好的答案。那今天我们就说一下这个问题。好，自行车的稳定有两种情况，第一种就是有人骑的时候可以不倒，对吧？第二种就是没人骑的时候，你只要给自行车提供一个动力啊，自行车也可以自己往前跑的。这是为啥？那其中传播最广的一种解释就是陀螺效应，但这个说法是不对的。那目前我们知道的自行车不倒的真正原因是自行车在行进的过程中车头所带来的纠偏机制。也就是说，自行车之所以不倒，最主要是因为车头的转向可以让自行车的重心不断的和两个轮子保持在同一平面上。正是这种纠偏机制导致了自行车的稳定。好，那下面我们就具体的看一下自行车车头转向的重要性。首先第一点，我们知道自行车的车头可以左转可以右转，但是你不知道的是，如果自行车的车头一个方向的转向被锁死以后，那么你将无法完成另外一个方向的转向。意思就是说，假如有一个自行车的车头，它的左转被卡死了，也就是说它不能左转，那么你骑着这个自行车也无法完成右转，对吧？你看，在实验中没有一个人可以骑着单转向的自行车实现转弯。那视频中的实验是这样做的，骑车的人只要看某个方向的灯变亮，就向灯亮的这个方向转弯，但是没有人可以完成这个实验，因为另外一边的方向被这个卡死了。这有点违反直觉，对吧？那之所以会这样，是因为你在右转弯的时候必须先要把车头向左边转一下，然后才能右转弯，这样才能顺利的完成右转弯。因为是这样的啊，当你骑自行车的时候，如果你直接右转弯的话，那么整个车身就会向右倾斜的，这个时候重心就偏移了，所以你就摔倒了。但是当你先把车头向左边转的时候，重心会偏向左边，对吧？然后你又把这个车头向右边转，这个时候重心又刚好从左边回正了，然后你就完成了右转弯。在整个过程中重心没有失去控制，对吧？如果你直接向一个方向转，重心就会偏倒啊，然后你就倾倒了，对吧？所以车头的转向对自行车来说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平时骑车的时候会下意识的完成这个动作啊，就是说右转的时候会先向左转，左转的时候会先向右转，来控制自行车重心的平衡啊。所以车头的转向对自行车非常的重要啊。那你说我们现在直接把车头给焊死，让自行车不能转弯，自行车还能不能稳定啊？那实验结果很明显，不管是有人骑还是没人骑的情况，只要车头被焊死，自行车是无法保持稳定的。因为当自行车的重心在行进的过程中偏移以后，就失去了车头的这个纠偏机制，所以自行车就倒下了。同样，这个实验也否定了陀螺效应，车轮的陀螺效应带来的稳定性，对吧？你看，在实验中，只要自行车的车头可以左右转向，那么你只需要给车提供一个向前的动力，那么它就可以自己稳定的往前跑啊。这就是因为自行车的车头的纠偏带来的稳定性。也就是说，当自行车的整体向左边倾斜的时候，它的车头也会向左边倾斜的，就是左转的啊。然后自行车又会回到一个竖直的状态，也就是它的重心和车轮又处在了同一平面上，也就是竖直的状态啊。当自行车向右边倾倒的时候，它的车头也会右转的。这就是为啥你会看到没人骑的自行车在往前跑的时候，它会在随机的转向。这是自行车的一个自我纠偏过程。那至少有3种机制对自行车的纠偏起到了一定的作用啊。首先是前车轮和地面的接触点处在了自行车车把转向轴的后方啊，所以自行车在向一边倾倒的时候，地面会给前车轮施加一个反向的作用力，让前车轮也会向同样的方向这个偏转的。那其次就是车把和前轮的质心处在了转向轴的前面。所以当自行车倾斜的时候，车头的重力也会让车头朝着相同的方向偏转的，对吧？那最后就是前车轮的这个陀螺效应，它也会让前轮的转向和车头的这个倾斜这个方向保持一致的。所以自行车本身的这种纠偏机制就导致了自行车的稳定性。而我们人在骑自行车以后，也会下意识的利用这个前轮的转向来控制自行车的平衡。而且这一点我们做得非常好啊！我相信每个人都可以做到，不扶自行车的车头都可以稳定的骑自行车，还可以利用重心的偏转来控制车头的方向，对吧？你仔细的回想一下，当年帅气的你是怎样不扶车头骑自行车的，还可以转弯，对吧？
当然，以上这3种机制并不是自行车可以纠偏的所有因素。那研究人员还做出了各种各样奇奇怪怪的自行车，比如这个自行车，它就不满足以上3个因素啊，仅仅通过质量的分布也可以控制前轮的转向啊，它也可以保持稳定。还有这个自行车，它的转向轮放在了后面，同样可以保持稳定。所以关于自行车的稳定性，我们还在持续的研究啊。但是可以肯定的是，自行车车头对重心的一个纠偏机制是自行车稳定的一个重要原因，对吧？所以下次有人问你的话，自行车为什么不倒？哎，你就可以给他说，车头可以左转，也可以右转，也就是车头的转向啊。好，那这个问题呢，我是理论科学，点赞关注，一起学习有趣的科学知识，拜拜。